花生糖粉的香气啊，经过油这样煎过以后会很香很香，然后它的那个现场煎的那个表皮恰恰的酥酥的，真的很好吃，这一定要现吃。嗨，看到这个背景就知道今天又要来吃啦。就是啊，我们一千部已经拍了300多集了嘛，可是竟然还是有很多我没有吃过或是不知道的吃法的小吃，然后呢他们都集中在嘉义市区，所以我们就来了这一集超特别的嘉义小吃，从早餐、点心、饮料到下午茶都有，所以第一站就是早上嘛，就先去市场咯，走吗？从1900年开始的东市场，除了新鲜食材，也有许多稳扎稳打的老字号美食，不但是嘉义人的大厨房，也成了饕客找寻在地口味的猎场。有没有看起来很厉害？这间呢，从早上6点开始拍卖，大概一直都是这样的人潮哦。然后卖的是这个，这是肉卷，我也吃过肉卷，但是从来没有看过这么大条的巨无霸肉卷，据说是创始店，然后就是每天这样现包的。那为了让大家都可以吃到很新鲜的，所以每个排队的啊，一个人限购2条，但是我没有预定，所以去白板那边拿就可以了。不好意思，老板，我要拿预定的。肉卷也有人称作鸡卷，是随着闽南移民传到台湾的庶民料理，虽然不是嘉义独有啦，但是这么大气的分量，又维持着用猪腹膜包卷的古早味做法，可是嘉义东市场限定的人气美味。排队的人潮丝毫不影响一家人一步步做好料理的坚持，这就是老店的气势啊。所以要切吗？好啊，帮我切一个现切的好不好？来，这是我们预定的肉卷，看起来有没有很嚣张，对不对？可是要跟你们讲一下，这真的是不是很好买到的一个美食哦，因为你如果是电话预定的话，要2个月前订才订得到。那如果你是要宅配的话，要4个月后才开放订咯。啊，你真的要拿到货，要7个月以后，这是超热门的。而且我刚刚看到在排的啊，几乎那个脸孔一看就知道是在地人，就是熟门熟路。然后这个我觉得真的很夸张，你看哦，这样子是完整的一卷，是士林大香肠的概念的。我觉得切开更夸张，它放了一整个便当盒，就是那种装炒饭的便当盒。哎，我现在觉得它是一个人限购2卷，其实也够了，这吃下去2卷一家人吃很够。嗯，是好吃的肉卷，而且现炸的很香。我觉得很厉害的是它那个里面的料，就是里面有肉末啊，还有荸荠，还有一些蔬菜这样子。然后它的调味很好吃，因为我听到有个吃法是，有的嘉义人啊会把它带回家去，然后回家再自己切，切成比这个稍稍再宽一点点。然后你知道做什么吗？拿去煮汤，煮丸子汤呢。我觉得可以，因为我一般吃到的那个肉卷啊，它旁边都会附一些甜辣酱，你要再去沾酱配那个味道，对不对？可是它那个其实它的那个鲜甜味就很够了，我觉得拿来煮汤应该真的会很好喝哦。嗯，我说一条只有2个的宝贝，头尾好好吃哦，因为它头尾就是加上边边那个皮也是炸的，所以它特别酥脆。最爱这种口感很多层次的东西了。然后我刚刚忘记跟你们讲重点了，对不对？这一卷多少钱你知道吗？60块，比鸡排还要便宜的，而且还很大份。然后你要点的时候有小技巧，就是它可以选择你要一整条的还是要切的，有点像那个鸡排你要一整块还是要切的概念。如果你要回去保存的话，你就是买一整条的，就可以放比较久，然后比较多汁这样。那你回去要加热，就是
气炸或是烤箱，或是刚刚讲的煮汤都可以，我觉得值得来拍，真的。酥脆的外皮内是弹牙的鱼浆，包覆着脆口的蔬菜，一口咬下的鲜香很满足。吃完早餐，来点凉的吧。来，吃完早餐，接下来要配杯饮料。在台湾喝饮料是很正常的事情嘛，可是我们接下来要介绍这一间，是60几年前就开始卖现打果汁，而且还有注册商标，可以说是祖先级的。哎，这样会不会太夸张了？就前辈来了，果汁界的前辈，我带你们去喝看看。老板，我要一个招牌的三味果汁吗？然后看起来还很多一杯，然后有没有其他推荐的？有，看你想要。我们现在果汁都是三味在打底啊，还可以加一些火龙果、奇异果，他们想尝试看看的。好啊，好，火龙果跟奇异果。对对对，上的人多，难得来，就都点下去。这杯是三味果汁，呵，招牌，对对对，哦，就是做了60年的味道的三味果汁，做了60年啊，对，60多年了。你看它真的超实在的耶，里面都是那个水果的纤维，对。然后你说这里面是凤梨、柠檬跟木瓜，对对对，三种水果。凤梨跟柠檬嘛，感觉是可以想象哦，一般人的创意是可以做到，可是加木瓜，加木瓜，怎么会想要加木瓜？好好喝哦，真的是我没喝过的果汁的味道。哎，谢谢。我真的不该怀疑木瓜的存在。我跟你说，它入口的啊，第一个来的是那个柠檬还有凤梨，它的那个甜跟香气出来，最后我觉得那个木瓜真的是画龙点睛哎，因为凤梨跟柠檬都算是比较强烈味道的水果嘛，可是木瓜它就很温顺，就把它综合起来了，很好喝。谢谢谢谢。可是水果不是一年四季味道都不一样？对，水果它每一个季节它出来的水果，凤梨它们甜度酸度都不一样。嗯嗯，对对对，所以我们还是每次进货的时候一批进来就是先水果先切完，然后先尝试那个凤梨的酸度甜度，对，然后再来调整要比例要怎么样。对，像这个就是你接手以后才对才做的。我接手之后有添加一些不一样的水果进去，但是一样都是三味果汁的打底啊。你这样创新有好没吧？不，一些老顾客他们还是会没办法接受现在这样的做法。嗯嗯，对，他们比较习惯之前我们打完之后直接交给客人这样子。哦，对，但后来慢慢顾客还是会接受，他们喝过之后也会觉得现在这样子做味道没有跑掉，然后反而更新鲜的水果的鲜味这样子。哦，对对对，也是有在第三代接手在有做变化的。而且我觉得好有趣哦，它不止颜色不一样，它其实那个味道也不一样，而且你好像加火龙果，其他水果的比例也不太一样，对不对？对，还是会跟随季节的变化，不会这种没办法自己去每一杯都控制到一样的味道。嗯，对对对，所以当水果进来的时候都就是先去尝试看看这一批水果的味道是怎么样。在手摇饮料随处可见的现代，可能很难想象60年前想出拿水果来打成果汁是多奢侈的创举。酸香的凤梨和柠檬有满满的热带气氛，而木瓜让整体变得更顺口。身为台湾第一家登记专利的果汁店，第三代也尝试了不同的水果来擦出火花，品尝水果多元的天然风味。该是午餐时间了，我们来到崇文国小附近，接下来给大家一点提示好了，要吃的是很有嘉义特色的面，来吧。老板，我要一个金卤面，然后一个嘉义凉面。好，好，为什么嘉义凉面都会加那个白白的？白醋吗？对啊，从以前他们就都有加。好吧，啊对，祖传的啦，也不知道为什么。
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嘉义人不知道为什么，反正我们吃就对了，好吃就行。好啊，你们这边开很久了，对不对？哎，对。从什么时候啊？民国45年。45年。哎。然后一直都卖这几个口味这样子。啊，对对对对对。哇，台南不是有卤面？差在哪里哦？我差连队啊。啊，就是说嘉义我们用的鱼是跟台南的不一样。哦。对啊，这个都是尾鱼还是旗鱼这样啊？旗鱼哦。对对对，啊，台南他们用的都是那个红豆鱼啊，不然就是那种扁鱼。白扁鱼，对对对。哦。所以汤底不一样。种类不一样的。鱼的种类不一样，好哦。应该台湾每座城市里都有那些收藏了不同代人回忆的面摊吧，感情一样浓厚，但滋味却迥异。就像美乃滋加进凉面，对嘉义人是日常，对雨辰来说却是创意料理。来，我之前有看到网络上有一张图，就是考验你有没有吃过台湾这。我觉得我还蛮喜欢的耶，因为啊，就是一般凉面它的那个麻酱，还有它的那个蒜泥的呛味会很明显嘛。可是因为它加了美乃滋，就是蛮好的综合了这个味道。它不只是口感，就是连味道上也会让你觉得它是比较整个是很滑顺的。而且我觉得它的面也很厉害，因为它的面体啊，这个很特别。嘉义的凉面是用这种宽的面条，然后它咬起来是有一种特别的咬劲，然后又软的刚刚好。哎，我觉得整体上是优秀的凉面哎。嗯。除了嘉义才有的凉面，还有中南部特色的锦卤面，一碗就营养满分。嘉义特有的凉菜也推荐尝尝，干净的清烫蔬菜，同样的来点白醋，清爽又对味。好，身为一个不喜欢凉面的人，恭喜他让我对凉面印象改观。然后呢，再来也是我不喜欢的食物，就是羹面的部分。但是我觉得嘉义的食物好像都蛮厉害的，目前为止我吃到的都是喜欢的。然后这个是锦卤面，它有点算是卤面的一个分支。我们之前有介绍过台南的卤面嘛，它料跟看起来是非常不一样的。台南的卤面颜色比较深，然后料都会切成细细的，然后这个就是很大块的。老板刚一直跟我强调台南的比较甜，有嘉义的比较不甜，而且它的那个鱼的鲜味比较明显。面啊，我觉得他们家的面真的很好吃，就是像这个面体是很扁皮软滑的嘛，然后它这个虽然是圆面，但是他们都是做到说入口是很滑顺的，吃起来是很舒服的。也可以耶，啊，这个也很好吃。这是用鱼肉哎，一般吃到的是那种肉羹，可是它是鱼肉，所以它外面一样是那个裹粉，弄得很光滑的感觉，但是里面你可以吃到那种鱼肉的纤维的层次感。好，很重要的报价时间到了，这一碗小份的40块，这个小份的50块。我个人是觉得不用点到大份的，各位小份的应该就可以吃饱了。然后这个凉菜就是看你自己喜欢什么直接去点这样。那除了价钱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划算，因为它的美味度完全是撑得起这个价钱之外，就是这里啊，其实我们用餐时间是中午，客人非常多，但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他们是一家人一起工作，默契很好，还是感情很好，怎么样，就是整间店是一间就是很 peace 很安静的一个店家，我觉得可以感受到那种一家人一起工作很和乐融融的感觉。
就很喜欢这种小吃店保留的那种人情味。嗯，是一家吃起来很舒服的小吃店。再下一家，一样是你没想过，它也可以加美乃滋的料理。第四家，继从来没有吃过的嘉义美乃滋满满满的凉面之后，这里还有一样美乃滋满满满的肉圆，但是是凉的。我吃过九份的红烧肉圆，然后彰化的肉圆，北斗那边的嘛，然后屏东、台南那边的清蒸肉圆，还有台东的绿茶肉圆，但是我真的没有吃过凉的肉圆。其实我来之前觉得有点抗拒吃凉的肉圆，你知道吗？但是老板做完以后，我觉得太美了，它简直长得很像核果子，有没有？它连吃法都跟核果子很像，哎，是用叉子这样切下去的。哦，真的超 Q 的，很像果冻。你看，我觉得它长得真的超像那个水性旋饼的，就透透的一颗圆圆的，上面淋一点黑糖酱的感觉。嗯，凉的很好吃哎，而且它那个我刚切下去的时候啊，会觉得皮是稍微有点韧度的，对不对？可是其实一入口下去的时候是非常软的，这个我觉得老人家也可以吃。而且我觉得老板他很用心，就是肉圆里面不是会有那个肉吗？它的这个肉啊是有处理过的，所以吃起来是很软的。它跟外面的那个软又是不同层次的软，就是有时候你吃霸王的时候会那种很大块很硬的肉咬下去，你的牙齿会受到阻碍，这个不会，它就是笋笋笋。嗯，身为在台湾东南西北都有拥护者的霸王，接班主业的老板用工程师的专业将霸王研究至极。冷藏即食的凉肉圆有清爽的日式风味，而素肉圆是多年前因祭拜而诞生的好味道。这个素肉圆的诞生啊，就是很久以前嘉义这边有一次全市就是大家要连续吃素3天，所以老板的爸爸就研发出素肉丸的做法。但是大家应该也知道了，就是老板是肉圆爱好者，所以他又自己研发出了新的口味，我觉得很好吃哎。嗯，然后最后跟大家说一个那个老板教我的那个最pro级的吃法，就是啊，你要把霸丸的那个肉跟皮吃完以后，柴鱼高汤，这个柴鱼汤喝一半，然后把它倒进去，就可以完整的享受那个酱配高汤的味道啊。好，所以我现在要很pro的把它吃完，然后执行这个做法。吃到这里，有没有讶异于嘉义人对食物的热情了呢？天色虽然暗了，但我们还有最后一家哦。时间来到傍晚，也到我们的第五家最后一家了。时间非常的紧迫，因为已经快要卖完了。他们只卖下午1点到卖完为止，然后顶多到6点，所以现在已经是快要店收的时间了，赶快排队来买一下。下一位是哪一位？我要一个半鲜甜加蛋，然后一个花生。好，好，啊，马上帮你做哈。不，谢谢。好，这边就有它的那个口味一览，有咸的跟甜的，还有半鲜甜，听说这个是最推荐的，而且铜板价，好期待哦。半咸甜的，好，半咸甜的，花生哦。好，谢谢。好，酱在这边，听说他们的酱是一定要给他加的。哇，这个太饱了吧！家里人的分量都好惊人哦。嗯，我还真的没吃过这种煎饼哎，哎，好神奇哦！因为我刚刚吃的是最外面边边的，还没有吃到它里面的料。可是它这个，它的这个厚度啊，有点像那种台式面包，所以它咬下去是有 Q 劲的，就是。真的不是馅饼，也不是什么饼，它就是它走出它自己独特的路线了。然后我的这个口味啊是咸甜的，所以它有那个咸的料，咸的料就是会有红萝卜，然后黑胡椒啊，跟一些肉末，还有高丽菜这样子，然后再加上它的花生粉跟它的蛋，我就要加甜辣酱。
嗯，你知道它前味是那个拿下去煎的那个油香，再来菜去煎香的那个味道，再来是蛋香，最后留在嘴巴里面的是花生粉的甜味。我觉得好神奇哦，为什么家里人都会想到这种很特殊的吃法，可是又说实在话蛮好吃的，就会想要一直吃下去，很爽脆。嗯，然后这个是花生的甜口味的，它的馅料就不像刚刚是要切开来，因为我有夹蛋嘛，就是切开来，它的馅料是藏在里面的。哦哦哦，很多哎。嘉义人，我比较喜欢吃纯的花生口味，我觉得花生的好香哦，我喜欢吃这个，而且我觉得这个一定要现点现吃，因为你知道它那个花生糖粉的香气啊，经过油这样煎过以后会很香很香，然后它的那个现场煎的那个表皮恰恰的酥酥的，真的很好吃，这一定要现吃。小小的煎饼摊子，包料的气势很强大，鲜感的面皮塞满满满的料，高丽菜、韭菜、芹菜、冬粉、绞肉等馅料后下锅油炸，再加上一颗半煎炸的鸡蛋，超级香。奉劝想要来尝尝这款嘉义限定煎饼的大家，要记得早点来，因为卖完就收摊，不要像雨辰差点没买到。我们这次介绍了五家嘉义独有或是特别的小吃，就是从早上的肉卷啊，然后到霸丸凉面，还有果汁跟最后的这个煎饼，我觉得都非常的有特色，就是不管是别的地方有类似的，但是嘉义都走出他自己的路。下次大家来到南部玩啊，千万不要再跳过嘉义了，这边很值得停留下来好好的喂饱你的肚子。当然如果你还有口袋名单觉得我们没有介绍到的话，就欢迎跟我们分享咯。还有最重要的就是记得按赞订阅跟分享我们的频道，就这样，下次见啦，拜拜。每个地方都有它独特的故事，用他们的大自然和人文写自己的故事，只有嘉义才有的超特别小吃，每一道都是惊喜。料好实在的巨无霸肉卷香气四溢，凤梨柠檬跟木瓜的特调其他地方没喝过，一甲子面摊的白醋凉面和井卤面多了雨辰的回忆，黄金比例的凉肉圆跟素肉圆冷吃热吃都好吃，卖完就收工的煎饼摊现做现吃好过瘾，这就是嘉义限定的美味小吃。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一起来投稿吧。